同学们，看看这是什么？奥特曼！说的不错，这就是你们最喜欢的奥特曼。今天的考试内容就与奥特曼有关。啊？奥特曼有关？是的，没错。你们需要站在3米远的地方，用飞镖加奥特曼，前提是蒙着眼睛加的。用飞镖加在奥特曼从头到脚的不同部位会有不同的分数，你们谁先来？这么简单的考试，当然是我肉肉先来啦。老师，给你，妈，帮我记一下。老师啊，真正的大神啊都是压轴出场的。猫猫，你先上吧。行吧，那就先猫猫来，该面对的还得面对。给，哎呀，以我这水平，100分绰绰有余。哎呦我去，扎到了肚子。猫猫六十分。啊，才60分，回家又让我爸揍我了。油光都怪你，非得让我先扎。今天呀，行了，好好见识见识。啊，上标。哇哦，不错呀！老师，油膏扎住了奥特曼的头，100分。好了，本次考试到这里就结束了。来，我宣布一下，油膏100分，猫猫60分，肉肉10分。好了，今天的考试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大家自由活动吧，再见。哎，油膏，你这眼睛是怎么扎到嘴的呀？就是，你给我救救呗。今天就让你们看看。欢迎关注抖音，每天给你不一样的精彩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就在下方点个赞呗。